大家好，这里是天阳玄机啊。如果是有空过，可以看视频左上方咨询的。我们来看这个手相的案例啊。首先从长色来看呢，啊，长色莹润通透啊，气血通，气运才能够通啊。那么从掌形来看，掌面厚重饱满啊。那么手指呢也是条达啊，是典型的土掌啊。土掌呢稳重传统啊，而且呢这个探索欲和这个进取心还是比较强的啊。从这个事业线也可以看得出来。那么土掌的呢？勤劳肯干，做事讲诚信，是非常不错的一种掌形。从这个手相当中的这个骨相肉相来看呢，有一些肉多于骨啊，骨为阳，肉为阴呢，对于这个女性来讲呢，那么肉稍多于骨啊，是偏营养质啊，偏营养质是阴阳平衡的一种这个手型啊。从这个骨相和肉相来看是如此，并且呢，还有一个非常好的特点，就是它这个指掌得配啊。那么骨相中讲呢，指为龙啊，掌为虎啊。那么指掌得配，意龙长虎短啊，手指非常的修长饱满啊，所以说是指掌得配的一种啊手相特点啊。指掌得配啊，是运势根基还是不错的啊。我们接下来从这个手指的形态来看呢，手指非常的条达饱满啊，且在手指指节间布满了很多条米糠竖纹啊。顾名思义，米糠啊，是代表衣食无忧啊。现在来讲呢，也是能够凭借这个土人的勤劳肯干呢，小康生活不愁啊。而且呢，整个肉多于骨，偏营养质啊，也是有福运的一种手相特点啊。这也是一个再加上这个米糠竖纹的这个吉祥符号的加持啊，整个这个手相还是整体不错。那么我们来从这个掌丘和纹路来看呢。掌丘非常的饱满厚重啊，手掌非常的饱满厚重，再加上这个掌心明堂啊，能够见凹陷啊，八卦丰隆，掌心明堂是手握聚宝盆呐 啊，所以说还是能够再加上这个四指严丝合缝，能够守财之进退啊，在财运方面呢是能够啊这个存得下钱财啊。具体从掌丘来看，尤其是小指根部的这个水星丘尤其的饱满啊，连接这个太阳丘啊也是非常的饱满。那么个人是充满活力，口才好啊，这个沟通能力非常的强啊，而且呢个性乐观豁达啊，再加上本身呢他这个太阳丘饱满的话，对艺术是充满兴趣啊，而且呢在这个内心呢正能量比较多啊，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一种掌丘。并且呢在这个水星丘下方布满了这个钱财竖纹啊，这个说明偏财运还是不错啊，比如说牌桌上手气啊或者是这个买彩票中奖的概率啊这个是不是有一些意外之财呀 啊等等，但是偏财不长久，切勿沉迷啊。那么相对来讲呢，食指根部巽宫啊，这是正财位啊，正财位可以看到它出现一些凹陷啊，当然也有可能是年纪大了，这个因为原主是60岁嘛，所以说年纪大了可能是出现这个掌丘啊出现褶皱啊，这也是一种正常的自然现象啊，当然也说明啊正财的这个运势啊没有偏财这方面好啊，当然它本身呢它这个掌丘呢啊这个巽宫啊这个掌丘啊开阔啊范围还是比较开阔的啊，能够凭借自身的努力啊能够稳住正财。那么隐约还见口字纹护卫啊，虽然是见一些这个正财的一些动荡啊，但是呢有口字纹护卫的话啊，能够啊在财运上啊能够为这个正财和本职工作保驾护航啊。那么同时呢，这也是木星丘所在，木星丘如果出现一些凹印，再加上位置比较低的话，内心呢做事还是有一些偏保守谨慎的，放不开手脚啊，有一些少了一些这个自信。我们从这个纹路来看也是如此啊。纹路来看呢，我们注意到这个生命线和脑线粘贴过长啊，粘贴过长，处事偏保守谨慎啊，偏传统，这也符合土人的特质啊。土人呢本身也是一种啊偏稳重啊，处事比较稳重的一种特性啊。那么这个粘贴过长的话，我们说他的这个依赖性稍强一些，同时也说明跟原生家庭啊父母长辈的缘分比较深厚。这是粘贴稍长，它的优势呢是在于它处事比较周到啊，思虑比较周全，计划性好，所以犯错误的机会比较少啊。这是一个从纹路的特点来看到这方面的信息。
那么我们注意到，在纹路来看，生命线还是生命线和脑线对比来看，从三大主线来看呢，脑线是最为深细深长的啊。脑线是代表人一个人的才智啊、聪慧程度以及他个人的心理状态啊，说明啊，在这个整个这个三大主线当中，脑线最为尤其的出彩啊，说明呢这个心态比较好，心态稳定啊，而且呢这个个人能力也强，人也很聪明啊，这是传达出这样一个信息啊。那么具体来看纹路的一个流年，看我们看到生命线初期还是比较浅淡啊，初期的浅淡说明呢出生家庭环境一般啊，早年运势一般，再加上这个青少年时期啊，有几个倒纹啊，有个倒纹来侵入，加上一些横纹的干扰，所以说这个年少的时候啊，青少年时期有过生病住院的经历啊，并且呢早年的这个虽然是天资聪颖啊，但是呢学业还是受限啊，学业还是受限，有一些阻碍，特别是在这个脑线和生命线分离处建一个这么大一个倒纹啊，这个倒纹呢是代表脱离原生家庭独立的阶段啊，这个初入社会啊，离开原生家庭自身独立的阶段呢，会有一些坎坷和磨难啊，这是初入社会啊，容易遇到一些坎坷。因为我们讲脑线的古代称为人纹呢啊，人纹，脑线是人纹啊，那么生命线是地纹啊，那么地纹是代表原生家庭和根基，而人纹呢是代表自己啊，所以说这个是分离之处呢，也刚好是自身呢这个脱离原生家庭独立的阶段啊，这个是我们经常讲到的一种这个纹路的特点。那么接下来这个分离之后呢，这个生命线是渐入家境啊，逐渐的适应社会啊，并且呢我们注意到这个脑线是在这个倒纹之后尤其的深长啊，说明呢这个适应的社会，自身呢也是变得能力逐渐的增强啊，这个个人的心态也逐渐的稳定啊，处事也是偏稳重理性啊。我们注意到他的有一条这个在生命线呢，在中年阶段啊，从流年来看呢，大概是在这个40到42岁左右出现一条这个这个横纹啊，当然这个横纹没有伤及到生命线的主体啊，只是一些浅浅的横纹。这个横纹呢是代表在事业方面呢，可以见到这个事业线有一些错位啊。这个事业中年事业还是有一段时间的这个有一段时间处于这个低迷期啊，事业遇到危机，遇到一些瓶颈啊。那么不过之后呢，这个影响倒不大啊，这个因为它本身这个事业线衔接的比较好啊。那么有一条事业线是从生命线延伸出来啊，在事业方面呢有一段时期呢是有这个家人的助力啊。同时呢我们看到情至中年的阶段呢，我们看到它从掌侧延伸出一条这个帮扶纹，得与事业线得以延续啊，这也是说明啊在事业方面呢有多方面发展的一个可能啊。这个和刚才提到的水星丘饱满了，偏财运不错啊，有钱财纹也有关系啊，就是事业方面呢除了正财本职工作之外呢，还可能是有副业的存在啊，这是说明这个本身呢还是有一种这个事业方面还是有一些挖掘的潜力啊。不过在感情方面，三大主线当中呢，感情线是最为浅淡的啊，最为浅淡。感情线呢，它弯曲有弧度啊，但是稍显粗浅呢。我们说纹路要深要细啊，才是比较好的纹路。那么如果是粗浅的纹路，这说明呢，对应的该主线的一些能量的减弱啊，容易有一些懒桃花的侵扰啊，这个是需要注意的。特别是年轻时期啊，年轻时期见一些这个烂桃花的干扰。我们注意到在生命线在感情线到了这个刚才讲的这个中年之后，至少是到35到38岁之后呢，那么感情线才会逐渐的加深啊，这也是这个感情方面是一种先苦后甜的命局。我们注意到在他这个生命线流年走在这个将近30岁左右呢，也有一条上升线啊，这个上升线呢也是代表正缘的到来啊，代表正缘的到来，正缘能够通过感情和婚姻来催旺自己的运势啊，这个是一种特点啊。包括感情线也是可以看到这方面的信息啊，基本上都到了这个三十岁往后呢，它这个感情线逐渐的加深啊，有加深的趋势啊，所以这个从流年来看，包括这个生命线的上升线啊，综合这两点可以看到这方面的信息啊。那么我们注意到从这个生命线尾端
出现一些浅淡和一些倒纹啊，当然这个也是这个生命力减弱的一种啊自然的现象，也不用过多的担心啊，不过多的担心，因为本身呢，人是一种啊，从这个人生的一个这个运势的分布来讲，也是呈现一种正态的分布啊，就是中年是强运气，一般是人的这是一种自然的状态，到晚年呢，会生命力减弱，运势也会下降啊，所以说这个不用过多的担心啊，适当的调整心态啊，因为本身他这个脑线是最为伸长的哈，心态还是不错，乐观豁达之人啊，到晚年的话运势还是不错，特别是小指根部啊，小指指节间有这个米糠竖纹呢，说明晚年运势不错，同时也是这个水星丘呢。这个从掌丘来看，水星丘的饱满也预示着晚年运势还是不错的啊。这是整体的一个手相的分析啊。如果是有困惑，可以看视频左上方咨询的。我们下期再见。